我说你要干嘛？不对！什么不对？这不是梦，我好疼啊！梦里就没有五感了吗？那我什么时候会醒？该醒的时候就会醒。我说你干嘛？请别叫醒辗转反侧的梦，轻捎句话。耳边温柔的风，快去告诉他，看着我的眼睛，也让他看到我眼中的星星。太快了，我怎么像条奔流的河，这样流向你的银河，真丢脸了不是吗？求你可不要笑我是一百种难过做成的歌，是一千个日夜写成的歌，是晴天和雨天都是我，你不可以错过。怎么样，我听说人做梦的时候狠狠疼一下就行，是不是该醒了？这是你的梦又不是我的梦，我疼你又不会醒。生气了。招魂！陛下，你醒了。夫子呢？夫子是不是走了？你下令锁了所有的宫门，你觉得我出得去吗？小芝，你先下去吧。是。你鼻子怎么红了？被恶犬所伤。哎，别再过来了。为什么要说在？你骗我，那不是梦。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凡事又来了。不行，你必须得给我一个解释。花瓣不掉落下来是梦，那我打败那群刺客是梦吗？走！如果是，那真实是什么样子的？我见过你，你说你叫雪景空。不可能。是你，你救过我。真的吗？你是秘书师吗？夫子，快点忘了，快点。夫子，